跟 JJ 拍照，拍照。哎，这个女生挡住我了，干！你哪位啊，小姐？我是后面那一个、啊，你有没有在看直播啊？你走开，干！这个背影是谁啊？文老爹，干电玩。来，各位观众，今天老爹玩的游戏叫做《好仙境传说：爱如初见》。老爹的聊天室顶置有游戏下载连结，RO仙境传说爱如初见已经上市了，游戏中传承经典多职业系统，要玩就玩正宗的。那老爹的专属虚宝码在下面，那我们现在来找工会大厅，怎么讲话，按住说话，大家一起来玩工会活动，大家一起来玩工会活动，靠杯该抽智障的。然后工会活动，进入工会大厅可持续获得经验。来看看工会宴会，宴会筹备有没有人可以跟我组队啊？有没有人可以组队啊？加我，我很强。这个工会宴会的期间哦，你只要在大厅哦，就可以持续获得经验值哦。靠腰，他们在扔啊，我的队友嘞啊，我怎么变回来了？我被砸死了。哇，我被砸死了。可以再变一次吗？还有六个人，丢他丢他，这个在发呆，好，这个死了。哎，我一直在升级耶，干！我在大厅挂着就一直升级耶，品尝宴会，品尝。哎，我29级嘞，我光参加一次这个工会的宴会，我经验值加了很多哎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等级已经来到29级，应该就可以抽宠物了吧？获得宠物后开启，怎么获得？前往获得。想要哪些宠物？当然是，哎，干，这只看起来蛮厉害的，这只好漂亮哦。只是宠物，我们选女仆，还有鬼女，一看就知道我很会选啊。我这个选的天衣无缝，选这样没错吧？好，我们开抽吧。召唤宠物，免费先抽一次，搞不好一次就死尸了。有没有茶杯兔？召唤五次，有没有女仆啊？哎，紫色的。不要以为我不知道风兔是什么、啊，干！人鱼，再来，傀儡娃娃，哎，傀儡娃娃是紫色的、欸，哎，我这一只很厉害吧？我想要特别召唤呢、欸。我们想要哪两只啊？我看一下哦，杜尼尔跟安塔夏。来，各位观众，到底老爹能不能一发入魂？七七八八不要九 ，Go！ 紫色的蛋，哎，又紫色的玻璃。其实我老婆的英文名字就叫玻璃耶，抽到我老婆啦，好可爱啊！啊，再来米粒，为什么小许的老婆也跑来啊？啊，再来行者浣熊，再抽一次，有没有金色的？它比较高阶的是什么颜色的？土人，它的嘴巴为什么有香肠？再来摇滚蝗虫，哎，这个有，这个我有印象哎，你没有玩过 RO 吗？摇滚蝗虫以前是怪物吧？它会发出那个奇怪的声音，然后一直丢丢丢丢丢丢丢，有没有？好嘞，僵尸，听说以前的人们会把铅粉当作化妆品，真可怕！我刚刚看成有人没有化妆，真可怕。继续，吊长靴的僵尸，金色的爱丽丝女仆来啦！请尽情吩咐爱丽丝吧，主人，来帮我把这边打扫干净啊！我这个是毕业的意思吗？史诗级的、欸，上阵设置，跟随主人来，战力加595哎、欸！啊，我的女仆哎、欸，对，你看我的后面跟的是多可爱的女仆啊！我们先快速提高等级好不好 ？JJ 林俊杰，谢谢你听到了我的召唤，确认过眼神。对的人会在普隆德拉的人海中重逢，跟 JJ 拍照，拍照。哎，这个女生挡住我了，干！你哪位啊，小姐？我是后面那一个、啊，你有没有在看直播啊？你走开，干！这个背影是谁啊？好，拍照成功。JJ 后援补给箱，哦，新时装哎，帅哦，装备，哦，战力加1000哎，这样帅多了，干！我们现在来打这个盗虫哦，盗虫在哪？这边，这边，这边，这边。它这个可以自动打吧？全部魔物，哦，这自动打嘞，自动打嘞，爽！你说点 MVP 可以打王对不对 ？MVP 在哪里啊？工会红包
没人发红包啊，小气鬼。工会迎新，语音迎新，录音欢迎哒哒哒，欢迎哒哒哒，我们欢迎你哒哒哒，欢迎哒哒哒，欢迎哒哒哒，我们欢迎你哒哒哒。OK， 就是这样了。工会迎新，我们趁现在在打怪物的时候呢，我们来抽一下好了，再抽一只出来，好不好？我们再抽一张史诗的出来 ，Go！ 史诗再来一个，我现在是缺那个沙漠蓝胖沙漠赖赖，好，继续，怎么都不是黄色的、啊，都是紫色的、啊、妖道，再来，橘色的，橘色的，又是紫色的，小鸡。好嘞，七七八八不要九，鬼女有没有？抽到啦！哎呀呀，这么好抽哦！右勾拳，左勾拳，很凶呢。哦，衣柜开启，衣柜时装啦！哇，哎，我喜欢这个，干美瞳头饰，头饰加的属性都不太一样。OK。不然我们先抽一只宠物，再来抽服装，好不好？好嘞，各位观众，我们想要安塔夏或者是杜尼尔嘛，对不对？鬼武士技能，哎，鬼武士好帅哦！我想要把这只改成鬼武士的，拍谁？好嘞，鬼武士来一张，有没有？哎，又是米莉，来最后一抽，鬼。不是，有没有红色的？中了！吾乃不存于世间之人。哎，帅！哎，带这个出去，走路有风哎！哇，你看我后面，你看我后面，吓死人哦！好，最后我们还要再抽那个什么祈愿，对不对？好嘞，各位观众，要抽什么？夜精灵之翼，蓝天玫瑰，暗夜精灵，来 go， 这什么？哦，小熊软糖，哎，暗夜精灵两个哎，这是不是很好抽啊？装备哎，攻击多20，魔法攻击多20，很强哎。哎，我刚刚还有抽到这个哎，靠腰变盲剑客啦，还叼着一个烟斗哎，以前烟斗很贵哎，继续要金色的熊熊，嘿，金色的蓝天玫瑰中啦，可是怎么又一个暗夜精灵啊？最后一抽，拜托拜托，黄金软糖。黄金软糖，黄好黄金，不要衣服，不要衣服，千万不要衣服，绝对不要衣服。蝴蝶之吻 ，OK， 装备蝴蝶之吻，旁边有个蝴蝶。哎，我现在一脸看上去就超强的。好，各位观众，今天我们敖仙境传说爱如初见就介绍到这边。喜欢这款游戏的，请在老爹的聊天室顶置。有这个游戏连结，《RO 仙境传说：爱如初见》。